打呼吵到枕边人睡不着吗？需要分房睡吗？今天教你舌头运动来改善打呼的问题。我们第一个动作呢，就是要先把我们的舌头用力的伸出去。我们要注意，我们要用上下唇夹住我们的舌头。那这个动作我们要维持10秒钟。接着我们像右伸一样，要用上下唇夹住我们的舌头。10秒钟之后，我们接着又回到原处，就是往前伸10秒。然后接着我们就向左，然后一样回到原来的平伸。接着我们往上，那接着我们再回来平伸，一样10秒钟之后往下，然后我们再回到平伸。那要记得每一个动作都要维持10秒钟。那一次呢，我们也是可以做10下，然后一天可以做20到30下。造成打呼的原因有3个，第一个就是当我们睡觉的时候，舌头会放松，让我们的呼吸道变得比较狭窄。第二个是肥胖，第3个是鼻过敏。就是我们刚刚做的这一套运动，你应该会觉得舌头的深处会有一点紧紧的感觉，那样才是有训练到。关注我，让你一夜好眠。